我们要把它分解开来。这应该不是很好拆。你现在要让它脱离，像这样卡榫，用意是这样拨，让它脱离。这一定要有一个东西去盯住它，不然它会弹回去。好，这边起来了，再换这边。这边这个卡榫更多，更不好起来。一不小心它又弹回去了。这边很不好挖，因为它会一直弹回去。好，这边就要起来开了，要从这个角落比较好起来，这样子过来。好。终于起来了，打开，所以这有可能是这个基板跟这个相撞，所以才会有那个震动的声音。我们等一下来处理一下。这边看起来应该是不用分解，我们只要用我准备的这个单面胶把它粘上去，应该就没有声音了。这个单面的胶。为了以防万一，不要再拆一次，所以我两面都给它贴一下，应该就不会有了。
好，这边拍个照片起来。好，我们再把它盖回去。然后检查每一个这个卡榫，它都有弹回去，就 OK 了。好，这样应该是没有声音了。现在敲是这个声音，不是那个震动的声音。好。要记得是这4个卡榫，然后从这个缝手放进去，应该是要靠近卡榫这边，稍微用力一点拉下就下来了。然后我们回去的时候对好位置，好，这样就回去了。应该是没声音了。好 ，OK。